加油！哎，你刚刚在门口说什么？哦，没什么，考验我姐妹演技的时候到了。啊？他老不老的，有用不就行？不然门口又行。方向错了。你就把我当脚雕，看侧面就行。脚。我说我的脚怎么突然这么痛呢？原来是站错脚了。哎呦，你怎么来了？安妮。好的，谢谢啊。还有事吗？冰袋坏了。这个冰袋也太有用了吧！我说呢，我的脚怎么比昨天晚上好那么多了？于美男说，今天早饭不好端，让我扶你去餐厅。好的，我先补会妆，五分钟。没看出来吧？虞美人啊，你怎么现在面对庄宇还这么紧张？太没用了吧！你漂亮，怎么还不来？一直有我都不好装的人还没来。这是什么呀？哎，美人姐姐，你怎么来了啊？你脚好一点没有？好多了。你自己造了个旋转寿司吗？哎，消遣的小玩意儿，我不务正业惯了，让你看笑话了。不务正业怎么了？不务正业挺好的呀。你看你，拍照拍得好，脑洞又大，创造力也那么丰富，是个很不错的年轻人哦。哎，你要是去当摄影博主的话，一天说不定关注能上万呢。有吗？哎，被你这么一夸，怪不好意思了。而且什么正业副业的，不是谁规定的，能把副业做得好也很了不起嘛。哇，这么用功，我想你的正业做得应该也不错哦。那我先走啦。哎，要不要一起吃一点？不用了，我爸妈他们等着我呢。啊。你这学生还挺有意思的呀。哎呀，你怎么才来？吃饱了。什么意思嘛？什么人啊？变脸比变天还快。着什么急呀？我放你。来了。走慢点。来，快来坐。哎呦，妹妹啊，你的脚还疼不疼啊？啊，好多。哦。大概可能还需要一个礼拜才能恢复吧。哎呦，你看看。能不能帮我拿一个那个？装蒜的，又拿包子出什么气？呛到了，有谁能帮我拿杯饮料啊？赵教授帮我倒一杯吧。哎，小美，你是脚坏了还是手坏了呀？
你这还牵一发动全身了呀？你小庄才是手正儿八经受伤了呢，你不许这么使唤别人。小庄，没事，阿姨，你别管他，我来给你。那你多吃点，阿姨给你剥个鸡蛋啊。对哦，昨天话说到一半我都忘了，你为我受了这么大的伤，我还没对你负责任呢。小伤而已，恢复得很快的。这话怎么感觉意有所指？下次小心一点。对了，冰袋。啊，好冰啊！冰了才好得快啊，自己扶着吧。哎，那句话怎么说来着？绿豆啊。什么什么呀？丈母娘看女婿，越看越喜欢。你看我们小庄对小美多好啊，啊，照顾得多好。是。你再看看你。啊。算了，我还是不看了。嗯。你看出来了，你高估了自己的眼睛。既然都看出来了，还这么配合，但是你也非常享受假扮情侣的感觉呢。如果你想假戏真做的话，我也不介意哦。